男星高以翔上月27日在大陆录制综艺节目时不幸猝逝，享年35岁。二日高以翔遗体终于回到台北，告别式也确定于15日举行，而灵堂则是选在金宝轩举行。近日来都有不少好友来探望他，也一起安慰高家人。四日中午，高以翔多年好友曲爱玲也与终极一班男星张浩明现身灵堂外。不出大门时，曲爱玲也不断用卫生纸拭泪，掩面爆哭。据悉，曲爱玲一家人与高以翔感情相当好，而他也赶在告别式之前来看看最爱的好友最后一面。只见他绑起马尾，戴着黑墨镜进入，约莫30分钟之后快闪离开。尽管用着墨镜遮脸，不过却看得出有爆哭的状况。出场后面对询问低头不语，神情相当哀戚，而张浩明走在后头表情凝重，让人看了相当不舍。事后高以翔的名媛好友林木杰与廖小乔也低调到场，看得出高以翔生前有相当多好友，人缘相当好。而截至目前为止，而有网友就发现，在高以翔头七的前一天，追我吧主持人华少傍晚巧巧到高以翔事发地点悼念，疑似想送高以翔最后一程，对于憾事感到十分自责。大陆网友也纷纷送上花篮，希望可以陪伴偶像走完最后一程。